在22集熊宝宝中，我们欢迎了2位新的成员加入我们的大家庭，他们分别是邦邦糖和白生气，2只刚刚满1岁的小熊猫。他们的到来为秦岭4小只的隔壁带来了新的活力和欢乐。邦邦糖和白生气这2只小熊猫，它们的可爱程度简直无法用语言来形容。它们的眼睛大大的，像2颗闪亮的黑珍珠，看着你的时候，仿佛能把你的心都融化掉。它们的皮毛光滑柔软，像是最好的丝绸，让人忍不住想去触摸。它们的行动举止更是让人忍俊不禁，无论是憨态可掬的样子，还是调皮捣蛋的举动，都让人感到无比的亲切和喜爱。邦邦糖第1天出场的时候，就闹出了一件大事，直接冲上了热搜。那天他一出场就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他的活泼可爱让所有的人都被他所吸引，他的每一个动作，每一个表情都让人感到无比的喜欢。他的出现让所有的人都感到了无比的惊喜和欢乐。熊猫邦邦糖的首次亮相就成为了一个笑柄，它竟然挂在墙上下不来了。我们都不知道它是如何在那么短的时间里爬上去的，只看到它的腿太短，无法下来。他的一只手还牢牢地抓住墙洞，仿佛在说：“我需要帮助。”新朋友秦大朵过来围观，却被他吼了2声，仿佛让大朵赶紧去叫饲养员来拯救自己。大朵以大局为重，跑去呼叫饲养员了。不得不说，邦邦糖的臂力确实强健，能够支撑自己挂这么久，还是在一只手的情况下。敢问在座的各位，有谁能与之匹敌？只是他这姿态，让人看了忍不住哈哈大笑。饲养员过来之时，邦邦糖还知道回头看着他，奶爸也是沉得住气，竟然没有被这一幕逗乐，而是一脸严肃的把大熊猫抱下来。但邦邦糖确实有点分量，奶爸抱的还有些吃力。不是说大熊猫都抗摔吗？为何邦邦糖却如此胆小？获救之后来到水池边，刚一屁股坐下去，他就赶紧爬上来，貌似又害怕遇到什么幺蛾子。看来是挂墙一事件让邦邦糖有了心理阴影，生怕出糗。梅开2度，小伙伴白生气来到邦邦糖身边，告诉他不要怕，这水池很安全，自己经常来这游泳。于是邦邦糖再次尝试，却一脚踩空，吓得他赶紧逃离现场。白生气则跟着后面安慰，毕竟2只小熊从今以后就得一起生活，关系肯定得处好。邦邦糖贴近白生气，悄悄地在他耳边，仿佛在说，让他别把今天出糗的事情抖出去，以后咱俩就是好朋友了。小伙伴白生气本来也没把这事放在心上，认为这是很正常的事情，于是2只小熊就结交了，期待以后他们能给大家带来更多的欢乐。救命！救命！We understand when we are in bed, they can live. And it's also difficult to raise them. And also difficult to raise them young. Because they're young, they're too small. 它太生了，它还有点那啥。还蛮小。For recent years, we have 试探了一下。你看这小家伙胆子还挺大的。爱邦是邦邦糖的母亲，现在我们看到的画面正是爱邦待宰的时候，他只顾着自己吃，完全不给邦邦糖让一让。哈哈哈，我们的邦邦糖委屈坏了，